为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国情捌招朋友探讨过，台语有迄个4字的成语，嘛有迄个3字的言词。今日咱来讲拍你起头3字的言词，头一句讲拍落讲。你像讲真侪慈善团体出来募款，拢会加强宣传，讲阮绝对无地落家己的落地啊！你甲阮支持，甲阮援助，1到5字阮拢拍落讲。就是讲创作公用，绝对无私吞，安尼叫做拍落讲，拍落去公众的应用。阮伫讲的甲私的分甲足清楚的，阮绝对不贪不取，安尼就对啊。这钱项拢总甲拍落讲。不过咱嘛知影讲民间真侪遮的公司过手钱，有诶贪心，会计接到钱，因仔黑白断黑白错，到尾啊吼，100万、200万、300万，拢踅对家己的落地啊底去啦，哇！去互董事长发觉要安怎？咱都爱高情咯，董事长，你唔好甲我报官厅，唔好甲我报政府，我赶紧去撞，我赶紧将过去列接起来，即个7、80万先摕转来摊，看尽量搁来亲戚朋友来借讲吼，将我所借即条钱拍撤销，你原谅我好无？即句拍撤销，原来老爸才有讲3字的言词拍起头，就是讲伊别搞销，安尼叫做拍撤销啦。拍撤销好啊，唔好。董事长讲吼，毋过这条销踅出去已经2个月啊，利息钱要安怎算？莫计较利息钱啦，毋是啦。咱这吼，毋是干那你做销尔，会计师爱搁看过啦。咱台湾话正讲，是来爱讲会计师才对。毋过民间拢嘛讲会计师哩，会计师看讲这条钱都有影踅出去啊，爱有其咱公司遮侪人客人马正正，年目昭昭，拍破了的真济呢，会出去甲咱宣传呢。讲到即句拍破了的，事实就是讲，早前老爸咧讲，四界去探消息，做报尾的迄款人就对啊。当时恁讲唔啦，讲袂使自安尼拍撤销啦，因为即个消息早晚会泄露出去啦。拍破了的，就是四界去通消息迄款人。毋过，佮正要讲一个无共款的解说。咱啊，伫咧咱传统戏剧，咱做歌戏遮个艺术家。遮个艺人互相中间咧讲拍破了的，就是讲我家己无固定戏班，毋过我有服侍人，这班甲我叫我嘛去，迄班甲我叫我嘛去，安尼就是讲叫做拍破了的。拍你起头，台语3字的言词，讲趣味甲你互相研究，解文说理，望你继续来看价甲旁听。